打哪一个？张天翼。哎，瑞哥怎么球场经验的？张天翼，张天翼，对，不是天翼单挑还可以，天翼那天打我一3-0，你打杨鑫，打杨鑫，加二，加二他。哎，兄弟，我来了，来来来。我看他比赛应该也是跟我类型很相似的一名球员，是属于喜欢打单挑啊这样的球手。球，天翼，不要让他用他左手，他纯左手，这样子就可以，这样子就可以。瑞哥打张天翼，这篮子投不开，挺难打的。那种激烈的二打二打完之后，马上又是一场激烈的一对一，这种消耗就完全不够你知识去再，只能放他投篮。觉得我体力已经到了一种极限。自己已经感觉到没体能，但是还是要想拿分，很轻松的其实把杨鑫给过了，但是上篮上不进，而且差很多，真的一点力气没有，因为我当时身体真的虚脱的状态，我当时真的有点崩溃，有点崩溃，连续好几个球同样的问题，好球，我把它过了一杆二进去上篮。还是上不上，我当时真的处于一种要崩溃了，要爆炸了。周瑞，他不投篮，周瑞。三分，我故意这么说的。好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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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力了，不好意思，好球。这确实已经是没力了。哇！不要让他休息，一直突破。不着急啊。第一轮铁笼战全部结束。
哎呀哎呀呀！没手，相当可以啊！那俩三分咔嚓，哦，有点东西。他说黄泽没篮，你看镜头有没有篮？三分王，开玩笑。其实黄泽今天打得不错，我觉得黄泽其实有三分能力，他不是说没篮，只是说我感觉他有时候会犹豫，就一定要自信。我觉得投篮这个东西，哎，我看出来一下，停停，过来过来，坐下。我刚才看出来一个问题，我们的策略有点问题。你们俩上来二对二，把体能用过太多了。我们上来必须选一对一，为什么？因为二对二的时候，如果一个人累了，那个人可以帮着协防补防一下。如果你一对一累了的时候，你一对一只有你一个人，你累了也挺着。所以说，我们先用最好的体力打一对一。咱没机会了，龙哥，咱现在该防守了。咱现在已经没有了，咱就现在看之前分的，我们在他们身上拿四颗星，我们争取让他在我们身上拿不到四颗星，我们就成功了，对吧？真的就是要选三个我们觉得 PK 最可以赢的。不然这样吧，我去打一打一好了，我去攻。你去攻。对，我去攻。好，陈星，是很会打一对一，他就是很难防，因为他就是很高很壮。我要攻。你要去攻。我是比较想攻。好，陈俊攻。你们三个。我选了法代小哥哥，因为我觉得我一直没有给他太多的机会可以打，可是我一直觉得他很会打，可是有时候这就是教练的 difficulty。哦，我终于有上场时间了，我可以表现自己，证明自己了。我觉得最容易的，先去打他们六个最弱的一个，打败很快，对对对，然后再可以就是一直一直一直打他。所以第一个我们先需要送一个人打败很快，然后换别人去打。组织就是最弱的，他只要休息好就打他。一会儿自己打车就回家了。讲实话，我们 OK， 你们随便打都 OK， 你们回来会有四颗星。好，就是这样。他们好了没？我们准备好了。五、四、三。二一，大东和梦想，这么帅的吗？大东跟梦想，大东在那，所以三对三，我都猜错了，猜错了。他们的三对三一定会是大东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，这应该是他们的。我布置防守的人要用一些身体比较不吃亏的，就比如说杨浩哲、叶旭、孟博龙，就这种可能他们的身体还是比较好的。如果是对方大个来了打我们，我们还也能跟他抗衡那种。我大东和梦想。大东和梦想。突然看到大东在里面的时候，我们就一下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们俩就想先喊张晨鑫。问一下说要不要换他来打二对二。他怎么都选好了？结果张晨鑫已经进去了。张晨鑫干嘛不选彭林啊？对呀、啊、干嘛不选彭林啊？我第一眼看到了孟博龙，孟博龙就对我说，晨鑫过来啊，干嘛怕我啊，这样子。来啊，来这边啊，晨鑫别说，晨鑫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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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我就马上就冲进去了。加油啊。我俩就没办法，就先打二对二，因为打完二对二，假如拿到星，再打一轮一对一之后，还可以再打二对二，因为二对二是两颗星。大东，坐。我对大东和孟强他们俩去打二对二，我觉得我是非常有信心的，因为这几场球大东都发挥了他身体上的优势，而且他的自信心非常的足。那孟强呢，我觉得他也可以防内线。投篮还是非常的准，我对球队的射手是永远是充满着信心的。哦，来了，哎呀，没话说吗？没有话要说，打就完了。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想的，就好像看到很容易赚的钱一样的，好像或者说是一个山头很好打。我知道他们一定会去的，现在他们喜欢拿很多星，拿很多星星，没人选我，豪哥，我也不。